海滩上，小帅突然发现了什么，他压低身子，放轻脚步，缓缓向前走去。不远处，两个神秘的男人正在交谈。小帅很好奇，这两人看起来非富即贵，怎么会来偏僻的海滩上开会？他赶紧拿出摄影机，想把这一幕拍下来。突然，妹妹出现在身后，吓得小帅一激灵，赶紧把她按在地上。看到哥哥这么紧张，妹妹不敢出声，躲在后面睁大了眼睛。小帅仔细看了看，认出穿衬衫的男人是当地有名的房地产土豪，也是他老爸的顶头上司。而穿西装戴墨镜的人，虽然不清楚是谁，但看土豪对他唯唯诺诺的样子，来头肯定小不了。小帅虽然好奇，但事出反常必有妖，两个大人物居然躲在这里碰面，肯定是有什么大事。他不敢掺和，准备带着妹妹溜之大吉。不料他们刚要走，妹妹却不小心踩到树枝，这下糟了。土豪皮笑肉不笑地盯着他们，问要不要一起过去看看风景。小帅哪里敢答应，拽起妹妹就跑。等他们跑远，土豪的笑容瞬间消失，他阴沉着脸拨通了一个电话。小帅不知道自己和妹妹已经惹上了天大的麻烦。他们划着皮艇准备回家，忽然一阵引擎轰鸣声吸引了小帅的注意。他扭头看向疾驰的快艇，顿时被气得不轻。这里是海豚保护区，任何船只都必须减速慢行。兄妹俩连声大喊要快艇减速，可是快艇非但没有减速，反而调转方向朝他们冲了过来。没等小帅反应，快艇便一个漂移，激起巨浪，直接掀翻了他们的小船。小帅挣扎着浮出水面，他望向四周，却找不到妹妹的身影。小帅急坏了，再次潜入水中，可周围一片漆黑，什么也看不见。就在小帅绝望之际，两只海豚听到动静，快速游了过来。其中一只海豚游到溺水的妹妹身边，把背鳍卡到妹妹手里，然后带着她飞速冲上水面。看到妹妹露出头，小帅赶紧游了过去。过了一会儿，兄妹俩挣扎着爬上岸。妹妹高兴地冲小帅说：“我就知道你会救我。”然而小帅却抬手指向海豚说：“是他们救的你。”女孩惊讶地愣在了原地。不远处的海面上，海豚探出头，看到女孩没有大碍，眼中浮现出欣慰的神色。紧接着，他一甩尾巴，悄悄地游走了。回去的路上，妹妹还没有缓过神，她和哥哥对视一眼，心里十分后怕。今天要不是运气好遇上海豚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回到家，父母又急又气，小帅作为哥哥没能保护好妹妹，差点酿成惨剧。小帅还想解释，可老爸却根本不听，他勒令两个孩子1个月内不准再出海，否则就把他们遣送回内陆。然而兄妹俩哪有这么容易就妥协？等到第二天，趁老爸不在，小帅和妹妹缠住老妈，想让老妈开船带他们出海，去看看昨天的海豚。老妈有些为难，她虽然不想惯着孩子，但又很想亲眼看看女儿的救命恩鱼，只能无奈的答应。来到海上，海豚们听到动静，纷纷游到船边，探出头来和他们打招呼。然而细心的妹妹却发现，昨天救她的那只海豚竟然不在这里。海豚是群居动物，不可能单独行动。兄妹俩很着急，冲着海面大声呼唤，可那只失踪的海豚却迟迟不见踪影。